现在都是血呀，洗衣机里面都是血。大的大概就是这么高，小的大概最多到这个标志这。2名女童爬进洗衣机，被高转速洗衣机带走生命。孩子的父母知道这件事后，当天就把2个孩子下葬，但网上却铺天盖地地传来各种质疑。这场事故究竟是意外，还是另有隐情？这就是当年江西发生的洗衣机致死案件。事发当天，不仅孩子的父母都在家里，而且当时父母还大张旗鼓地寻找孩子，直到苦寻45分钟后，才在洗衣机里面找到已经离世的姐妹俩。据邻居说，在事发当天，曾经看到涂家妈妈着急地来敲门，询问他们有没有看到2个小女孩，还没有能力跑得太远，所以邻居还以为这2个小孩就是玩躲猫猫和妈妈开玩笑而已，也没有在意这个事情。事后回想起来，邻居也感觉心有余悸，可能涂家妈妈寻找孩子的时候，2个小女孩这时候已经离世了。在周围人的眼里，涂家算是幸福的一家5口，家里面分工明确，父亲外出工作赚钱，母亲在家带3个孩子。涂家有2个女儿1个儿子，最大的女儿也才刚刚3岁，小女儿2岁多一点，最小的儿子也才1岁多，刚学会走路不久。这对夫妻俩平时也没有争吵，而涂家妈妈虽然一个人带3个孩子，平时十分辛苦，但是2个女儿特别听话，可是让周围人十分羡慕，说涂家的2个小姑娘可是太可爱了。事情发生后，最伤心的还是孩子的父母，孩子的妈妈甚至悲痛到卧床休养，几次昏迷后依旧后悔当时没有看好孩子。但相比于孩子父母的悲伤，网友们却更关心另一个问题，这2个身高都不到洗衣机一半的小孩是怎么掉入洗衣机里面的？2名女童钻入洗衣机后被洗衣机带走生命，孩子的父母明明就在家里，为何丝毫没有察觉到不对劲？就在网友质疑的时候，孩子的父母也给出了解释。在事故发生的当天，孩子的妈妈正在做完饭，当时丈夫带着不到1岁的小儿子在卧室里玩耍，因为孩子刚学会走路，还很不稳定，所以需要有人看着。家里的2个女儿就在客厅玩耍，当时卧室里放着音乐，客厅里放着电视剧，加上厨房的油烟机，家里面的各种声音十分嘈杂。洗衣机平时洗衣机的盖子都是打开的，但是今天盖子却盖得十分紧实，妈妈颤抖着打开洗衣机，看到了让她终身难忘的景象。当时洗衣机里全是红色，2个孩子在洗衣机里已经失去了生命。孩子的父母悲痛欲绝，当天就把孩子下葬了。却没想到这件事在网上引起轩然大波，不少人甚至猜测还是不是意外离世，就是被人害死的，矛头直接对准了孩子父母。这可是让父母更加伤心。但如果真的是意外，为何要在孩子离世当天就着急下葬呢？2个女童钻进洗衣机，被洗衣机带走离世，明明父母就在家里，怎么会一点都没有察觉？而且父母在孩子离世当天就直接下葬，更是引起网友的怀疑。孩子的父母只能不停解释，当天就给孩子下葬，不是因为心虚，而是因为当地习俗，夭折的孩子不能再过夜。至于网友的其他疑惑，父母也努力解释，在事故发生的当天，家里的除了厨房的油烟机开着，卧室里还在放着音乐，儿子和父亲都在卧室里，客厅里还开着电视，却没想到2个小孩居然会跑到了阳台上。平时家里的洗衣机也都是敞开的状态，却没想到2个孩子会钻进去。虽然2个孩子加起来还没有洗衣机高，但偏偏当天洗衣机的旁边有个小凳子，家长推测孩子就是踩着小凳子掉进了洗衣机里面。相比于父母的解释，网友们更加疑惑，掉进洗衣机的孩子是怎么打开洗衣机按钮的？就算是不小心误触的，洗衣机的容量也才5公斤而已，2个孩子的体重加起来都超过50斤了，超过了最大容量之后，洗衣机难道不会主动停止吗？甚至还专门有网友做了实验，拿来了50斤的大米，发现按下脱水键之后，洗衣机居然真的能继续运转。网友不相信，继续往里加大米，发现就算是60斤的大米，洗衣机依旧可以带动。相比于网友的各种猜测，更加伤心的其实孩子的父母，他们不仅要经历丧子之痛，还要承受各种质疑，尤其是孩子的母亲，因为这个时候几次昏迷，甚至难过到卧床休息。原本作为3个孩子的母亲，她就已经十分疲惫，
如今面对这种情况，也只能独自承受这样的情绪。如今距离事故过去多年，但是这个事情每次被提及，都让人感觉十分悲伤。而这场意外更是提醒大家，在孩子对什么都好奇的阶段，一定要用心看管好孩子，不要让安全隐患成为一生的遗憾。这辆揽胜路虎揽胜200多万的，发动机报废了，纯粹报废。200万路虎送去年检，遭遇暴力检测发动机当场爆炸。面对80万的天价维修费，检测站直接表示车子爆炸和他们没有任何关系，绝对不会赔付。车主无奈找到记者曝光，然而事故真相却啪啪打脸，这究竟是怎么回事？在成都经营建材公司的雷先生，好不容易攒够私房钱买了一辆路虎揽胜。这辆车子虽然才价值200万，但作为男人的梦想，雷先生对这辆车格外喜欢，平时更是十分爱惜。别说让老婆开自己的爱车了，就连兄弟想借车他都不同意，宁愿把家里更贵的车子借出去，都不会轻易让人碰自己的爱车。3年时间行驶里程不到5万公里，简直和新车没有什么两样。到了车辆该年检的时候，雷先生更是提前预约了一家很近的机动车检测站，当天上午更是早早来到现场，想着检车完毕后自己开车出去兜风。没想到车子开进检测站后，居然没能再开出来。雷先生把车子交给检测员之后，他就在隔壁的休息区等待车子检查完毕。刚开始检测一切正常，就是雷先生听着车子发动机的轰鸣声，感觉有些心疼。要知道他平时开车都不舍得猛踩油门，但是检测站的检测却相当直接。尤其是当雷先生听到一声刺耳的发动机声音后，更是激动地直接站了起来，走到窗边看着自己爱车。这时候雷先生已经察觉到不对劲了，他眼看车子的排气管冒出了黑烟，正要出门制止检测员的暴力检测，就听到一声巨响，瞬间发动机舱冒出阵阵白烟，刺鼻的气味在现场弥撒。检测员看到这种情况，急忙下车离开了检测区，而雷先生却心疼地跑过去，居然想要靠近冒着浓烟的车子，被检测员拉住后，他才冷静下来。眼看着车子的机油流淌下来，他明白自己的车子可能要报废了。这辆揽胜路虎揽胜200多万的，发动机报废了，纯粹报废了。200万路虎送去年检，遭遇暴力检测发动机当场爆炸。面对80万的天价维修费，检测站耍起无赖，直接表示车子爆炸和他们没有关系，绝不赔付。车主找到记者曝光，然而事故真相却啪啪打脸。雷先生眼看着自己的车子发动机爆炸，直到浓烟散去，维修师傅拆看引擎盖后，他才意识到事情的严重性。维修师傅表示，发动机内部连杆断裂，缸体出现严重破损，发动机彻底报废。初步估算维修费用80万。在知道这个消息后，雷先生心疼得快哭了。毕竟车子就算花80万维修好了，车辆性能也会大打折扣，而且车子也会跟着贬值。雷先生找检测站要说法，但检测员这时候根本不照面。雷先生找到检测站负责人后，负责人说他们都是按照正常流程操作，车辆损坏是他自己存在故障，幸好检测站帮忙检测出来了。这一切都和检车站无关，损失需要雷先生自己承担。面对检车站的推诿，雷先生直接拿出了自己在 4S 店的保养记录，表示车辆状况很好，不存在任何老化问题。雷先生说，都是因为检测员高转速的操作，才导致自己车辆出现问题。但检测站负责人说，检测标准允许一定范围内的高转速操作，他们没有任何违规行为。听着检测站负责人的话，雷先生更是愤怒，他要求查看监控，证明检测员操作不当。然而检测站却表示不能提供监控视频，甚至直接要求雷先生赶快把车子拖走，否则要收取每天200块的设备占用费。面对检测站的无赖态度，雷先生找到记者，要求查看监控，直到记者过来，态度强硬地找到监控后，才算是还原了事情的所有真相。200万路虎送去年检，遭遇暴力检测发动机当场爆炸。面对80万的天价维修费，检测站直接表示车子爆炸和他们没有任何关系，绝对不会赔付。车主无奈找到记者曝光，然而事故真相却啪啪打脸，这究竟是怎么回事？从监控视频中明显能看到，
检测员连续猛踩油门后，车子转速飙升至6000转以上。这时候车子发出异响，但检测员没有立即停止操作，而是继续踩了10几秒后才松开油门。而且车子在检测的时候，配套的辅助散热风扇没有开启，这更是增加了发动机损坏的风险。在监控视频被曝光后，雷先生还找到了专业的检测机构给自己的车子定损。鉴定报告显示，雷先生的车子发动机损坏是由于长时间超极限转速运行，导致内部零件断裂，排除车子存在质量问题的可能。并且检测站的设备也存在问题，虽然检测设备在有效期内，但是针对路虎等高端车辆并没有针对性的调配测试，也是造成事故的重要原因之一。眼看事实摆在眼前，检测站的负责人才软化了态度，但因为之前雷先生已经见识过他们的无赖，所以还是请来了市场监管部门和消费者协会的人员，在多方的协调下，最终检测站不仅需要向雷先生支付80万的维修费用，还要再补偿给雷先生20万的这辆贬值损失。同时，在雷先生的车子没有修好之前，还要承担3万块的交通替代费用。而在协议生效后，检测站的负责人当场就赚了一部分补偿给雷先生。这时候的雷先生才算是长舒一口气，将受损的这辆送到 4S 店进行了维修。而雷先生的整个维权过程不仅耗费了半个多月，而且跑了很多地方，手续也很麻烦，也幸好雷先生一直不放弃，最终帮自己和爱车都讨回了公道。你们是第6家已经做了？第6家。那他以前出了2个，第1个第3个、第4个出了车祸，12公里升加出了车祸。我们这是第6家又出了车祸，还有一家在对门，他说带了豪华，我也不知道。女子改嫁6次，6任丈夫全都意外离世，婆家人骂她是天生克夫命，甚至要把她赶出家门。方小平无奈求助记者，希望能给自己讨回公道。记者见到方小平的时候，她身形消瘦弱小，找到方小平的婆家后，婆家人更是对她很不客气，尤其是方小平的公公，坚定地认为就是这个女人把自己的儿子克死了。而方小平其实就是个可怜的普通女人，她小时候父母双亡，全靠年龄大一点的哥哥抚养长大，但是哥哥在结婚生子后，10几岁的方小平就成了拖油瓶，嫂子对她很不客气，甚至要把她给撵出去。方小平的哥哥还算靠谱，在村里给她说了一门亲事，对方家庭不算富裕，但是对方小平很好，眼看日子过得越来越幸福，方小平的丈夫却出事身亡了。当时方小平结婚还不到1年，两人之间连个孩子都没有，出现这样的变故，方小平十分伤心。但好在当时她还年轻，在回到哥嫂的家里不到半年后，就有相亲认识了第2任丈夫。嫁给第2任丈夫后，方小平正打算踏实过日子，不料半年后丈夫又意外离世了。这下方小平只能再次回家，她接连又结了3次婚，每次婚姻都没能坚持1年以上。不过方小平在这几段婚姻里还是生下了2个孩子的，只不过孩子大多跟着婆家，方小平到最后还是孤身一人。也是在这个时候，村里就流传出方小平克夫的各种话语，这让她万分伤心。毕竟每次结婚的时候，她都是满怀期待的，和丈夫生离死别，更是让她十分难过。就在她以为自己会孤独终老的时候，认识了比自己大16岁的陈明森。这时候的方小平都已经30多岁了，而陈明森也已经50岁了，但两人却感情很好。方小平在结婚前也很犹豫，她害怕悲剧再次重演，却没想到这次结婚后还是没能逃过婚姻诅咒。这是第6家，这个人这个人在我们这是第6家，这3年就找了，就是这样的。出了2个，第1个第3个、第4个出了车祸，12公里升加出了车祸。我们这是第6家又出了车祸，还有一家在对门，他说带了豪华，我也不知道。女子6次嫁人，每任丈夫都离奇死亡，婆家骂她天生克夫，甚至要把她赶出家门，就连娘家人都说她命不好。这个苦命女人到最后该如何生活？方小平结婚5次，但5任丈夫都因为意外离世后，她也是不敢结婚了，却偏偏认识了比自己大16岁的陈明森。这个陈明森早年因为家里太贫困，所以到了50多还是老光棍。和方小平在一起后，就想要办个盛大的婚礼。
甚至为了能和方小平结婚，他对家里人隐瞒了方小平之前的经历，还在方小平怀孕后才带着她去见父母。这下家里人可是没有任何理由反对了，毕竟他们陈家虽然兄弟很多，但是子嗣单薄，陈明森更是都50多了还没有一个孩子，所以方小平刚开始进入婆家的时候可是被捧得高高的，尤其是后来生了孩子后，更是成了陈家的宝贝。婚后，陈明森也对老婆言听计从，两人的甜蜜日子过了不到1年，陈明森就因为车祸住进了医院。当时方小平伤心欲绝，整天在医院盼着陈明森康复。然而在医院住院8个月之后，陈明森还是离世了。方小平伤心的在婆家料理完丈夫的丧事后，居然立刻就被赶出了陈家。陈明森的兄弟打听到方小平之前居然死了5任丈夫了，更是认为自己的哥哥就是被方小平克死的。方小平十分委屈，他只是想找个人好好过日子，怎么就成了十恶不赦的罪人了？到最后他该如何生活？是嫁了第6家还是？第6家，嫁了第6家，不，第4个出了车祸，12公里身家出了车祸。我们这是第6家又出了车祸，还有一家在对门，他说带了豪儿，我也不知道。女人10年间死了6个丈夫，嫁人6次，丈夫全都意外离世。每次结婚不到半年，丈夫都会因为疾病或意外而死亡，所以她被说天生克夫命，就连婆家都指着鼻子赶她出去。到最后，这个苦命女人该如何生活？方小平的第6任丈夫离世后不久，婆家就立刻赶她出门，甚至骂她是个害人精，不仅1分钱的赔偿金都不给方小平，甚至不让她和孩子见面。方小平无奈找来记者，想和婆家协商一下，让自己和孩子生活在一起，但婆家人却说方小平丈夫的88万赔偿金，他1分钱都别想拿到。陈明森的弟弟说方小平太抠门，给自己哥哥的零用钱很少，以至于哥哥干完活没钱加油，才会推着摩托车在路上走，才会遭遇车祸，所以哥哥的离世都怪方小平。但方小平却说自己过来只是想要孩子的抚养权，想把孩子带走而已，也不会动丈夫的赔偿金。她也知道丈夫在医院抢救花了30多万，加上丧葬费用，可能补偿金不剩多少了。留下的补偿金给老人们养老，她只是想带走孩子而已。但陈家人却说他们留下孩子就是因为陈明森的补偿金，他们专门拿出来了10几万放在了村里的公户，用于孩子的成长和上学费用。现在方小平要带走孩子，其实就是要带走这笔钱。陈家人还说方小平之前的5段婚姻中也生下过好几个孩子，但是她都留在了婆家，没有带在自己的身边。现在想把小孩带走，其实就是因为孩子背后的赔偿金和账户。方小平也说不出太多辩解的话，只是说自己要见到女儿，要和女儿在一起。陈家人看方小平如此坚持，到最后也妥协了。他们说反正陈明森的赔偿金都存在村里的公户里，要是方小平照顾孩子需要用钱的时候去公户申请也行，这样陈家人和他互相监督，谁也别乱动属于孩子的资金。但方小平这时候却表示，这样自己就彻底失去了自由。最终方小平和陈家人还是没有协商出结果，双方经过法院判决，因为方小平没有收入来源，无法抚养孩子，所以孩子的抚养权最终归了陈家。而方小平努力了半辈子，到最后还是孤身一人。她明明最怕孤独，多次嫁人也不过是想有个家而已，但偏偏这个愿望她到最后还是没能实现。女子新婚1个月离奇失踪，父母和丈夫苦寻22年，家中突然收到神秘信件，调查出的真相让全家人崩溃。2017年，湖南的李冰伦收到一封神秘来信，信件来自广东，上面署名李存华。在看到这个名字后，李冰伦又惊又喜。早在22年前，自己的姐姐李存华说要去外面打工，之后就杳无音信。这么多年了，大家都以为李存华遇到意外离世了，没想到姐姐居然寄信回家了。信件中，李存华写自己这么多年过得还算幸福，不仅已经结婚生子了，而且如今2个孩子都已经长大了。只是他十分思念家里的父母，想要和父母见面，希望父母和家人能来广东看一看自己。在信件中，李存华还特别提及让弟弟多带几个家人过去。
看了信件后，李家父母激动不已，恨不得当场去广东找女儿。但李冰伦却感觉十分蹊跷，如果这么多年姐姐都知道家里的住址，也有家里的联系方式，怎么不早点和家里联系呢？从广东回来一趟也不算特别遥远，如今交通方式这么方便，姐姐为何不回家？在信件中看不到任何联系方式，但是信中却强调让家里人都过来，更是引起李冰伦的怀疑。他担心姐姐被人绑架威胁，才会写这样的信件求助家里。但李冰伦的父母在看到信件后却无比激动，这么多年他们都在思念着女儿，如今看到信件后更是迫不及待要去广东，要去看一看自己失联多年的闺女。李冰伦看着父母期待的样子，也不忍打击他们，但他还是悄悄地把这件事告诉了记者，希望记者能帮忙寻找一下远在广东的姐姐如今到底怎样了。当年李存华在新婚1个月的时候，在上班路上突然失踪，家里人寻找了许多年，却没有找到任何线索。如今李存华的信件上半点不提当年的事情，更是让李冰伦充满疑惑。但毕竟收到了信件，李冰伦还是决定带着父母去广东看一看。女人新婚1个月离奇失踪，22年后父母收到神秘信件，调查出的真相让家里人崩溃不已。弟弟李冰伦在看到信件的第一眼就怀疑这里面有问题，信件中只提及李存华如今生活不错，却半点不说他当年失踪的事情，就好像这件事不存在一样。而且李存华当年失踪的时候可是刚刚结婚1个月，如今他在信件中说自己儿女双全，更是让家里人疑惑，难道当初李存华不是失踪，而是故意逃跑吗？为了找到真相，李冰伦独自从湖南去了广东。他想着父母年纪大了，不好舟车劳顿，他跟父母说，如果姐姐还活着，他一定把姐姐带回家。来到信件上说的南唐市，李冰伦也是激动不已。很快有个中年妇女骑着电动车过来，看到李冰伦之后热情招手。这时候别说是记者，就连李冰伦都难以置信，眼前这个中年妇女是自己的亲姐姐，因为她和当年的照片相差实在太远了。直到再三确认这就是自己的姐姐后，李冰伦蹲在地上哭得泪流满面。他无法想象这么多年姐姐到底经历了什么，才变成如今这个样子。尤其如今的李存华居然连家乡话都不会说了，更是让李冰伦感叹自己的姐姐这么多年受苦了。当年姐姐李存华失踪后，家里人都万分难过，尤其是作为弟弟的李冰伦，他明明1个月之前才亲自背着姐姐出嫁，怎么1个月后姐姐就不见了踪影？当时家里人也怀疑过是李存华对婚姻不满意才会突然离开，但是这么多年他都没有联系家里，家里人还以为他遭遇了意外。如今突然看见他这个样子，也是让弟弟感觉难过又心酸。尤其是听姐姐讲述这些年的经历，更是让李冰伦崩溃不已。女儿打工途中离奇失踪，22年后突然来信却含糊其辞，父母调查出的真相让全家人崩溃。弟弟李冰伦对姐姐的失踪非常愧疚，当年是他带着新婚的姐姐和姐夫从湖南去深圳打工的，但李存华来到深圳后对工资不满意，从工厂负起出走，就再也没有回去过。当时李冰伦和姐夫一起寻找了很久都没有姐姐的踪迹，还以为姐姐遭遇了意外。直到根据信件见到姐姐后，李冰伦才知道当年姐姐不是离家出走，而是被人拐走了。从深圳北拐卖到广州后，她被迫嫁给了50多岁的男人。她嫁人后其实生活的还算幸福，这么多年她不是不想回家，而是害怕家里人知道她的经历会嫌弃她。后来李存华有了孩子后，更是无暇分心回家的事情。再后来孩子们逐渐长大了，李存华就算想回家，但他没有户口，买不了票，更没办法回去了，只能尝试往家里寄信。没想到弟弟还真的联系到了他，并且来找他了。这时候李存华也忐忑地询问弟弟，当年的丈夫如今怎样了？李冰伦说，当年姐姐失踪后，姐夫寻找了很多年，到最后大家都默认李存华遭遇了不测，姐夫就去法院申请了离婚，如今已经再婚生子了。而且20多年过去了，姐夫和家里的联系也少了很多。在知道前夫过得还不错后，李存华也放心不少。
李冰伦在看到姐姐如今过得还算可以后，才逐渐放心下来。他说自己开车过来的，可以带姐姐回家的时候，李存华更是激动不已。他连忙收拾行李，就盼着和弟弟回家见父母呢。在回去的路上，李存华还不断跟弟弟道歉，说自己这么多年没有在父母身边尽孝，也是让弟弟承担了太多重担。在回家下车看到父母的瞬间，李存华更是泪流满面。失踪了22年，他终于回家了。这么多年，他怎么可能不想念家乡父母呢？幸好如今一家人都安然无恙，虽然中间经历了许多磨难，但好在一家人还有团聚的时候。李存华面对父母的时候，只说自己一切都好，并且表示会经常回来看一看。在父母的陪伴下，李存华去当地派出所补办了身份证。不论他以后生活在哪里，父母知道女儿还活着，并且能经常回家团聚后，才终于露出笑脸。